好，大家好，我是北风网的特约讲师石曼迪，非常高兴的又和大家见面了。好，那么通过前面几次的课程呢，我们基本上已经对这个整个 HIS 的一个架构呢有所了解，特别是上一次课，我们从头到尾呢分析了一下整个这个 HIS 的一个架构的思路、架构的目的和架构的一个优势，以及以后咱们在企业中开发的时候呢，架构需要注意的一些事项等等。好。分析完整个架构过程之后呢，咱们从今天开始起，咱们就要自己手动来开发，或者说是手动来实现一下这个架构。那么今天的标题呢，就是使用工厂和三层。然后呢，说到这一块的时候呢，其实咱们上节课呢已经提到咱们今天这个课程的一个内容了，只不过上一节课呢，咱们从那个理论角度上来分析了一下，今天呢，咱们就着手来具体的实战一把。好，在上今天的课程之前呢，我们首先也有两个问题需要回顾一下。那第一个呢，是我们上一节课呢讲过的，为什么要分离出我们的一个数据访问层？就为什么，就意思是为什么把这个数据访问层作为单独的一个层分离出来？这个问题呢，咱们上节课呢，在讲那个服务层，就那个服务端的四层的时候呢，我们那块呢重点提过，我们说如果把它分离出去会怎么样？那它的职责呢？就是把它这个数据库这个访问这个职责呢分离出去的结果会怎么样？会不会变得更加明晰起来？等等。好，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咱们现在开发过程中经常会遇到的一些问题。什么问题呢？我们都知道现在呢，整个市面上流行的数据库的种类呢，它是非常多的，从那个大型、中型到小型，分别有 Oracle 甲骨文公司的 Oracle、IBM 公司的 DB2。也就是咱们现在用的这个，微软公司的什么呀？微软公司的 SQL Server，微软公司的 SQL Server 在那2005以后这个版本以后啊，基本上也就可以说是跻身于整个大型数据库的这个行列了。然后呢，再还有一些咱们不怎么常用的，什么 Space 了、MySQL 了、SQLite 了，然后呢，还有一些新兴的，比如说是那个新兴的什么 DBSO 了这些。还有现在呢比较流行的一个叫什么，文件型一个数据库 Access，对吧？我一般做一个小型的论坛或者一个留言板的时候，大家有可能会用到。那么相信大家到今天为止用过两种或者两种以上的数据库的人呢，应该是大有人在。那么咱们今天的这一块呢，就分别啊，咱们就举上几个例子，说一下这几种数据库在 SQL 语句编写上的一个差异。最明显的一个差异呢，应该体现在什么呀？应该体现在一个分页这个思路上。我们应该都很清楚，在整个 SQL Server 下面分页的时候呢，最少有两种分法。那第一种分法呢，就是我们所谓的 top 级，not in top 级，使用这种嵌套，子查询的方式来进行分页。那还有一种分页的方式呢，是在我们的 SQL Server 2005以后才新增的，就是多了一个函数。叫 row number 这个函数，使用这个函数的话呢，就可以非常方便的对你查询的结果编一个号。那这个函数的意义呢，有点类似于 Oracle 下面的 row number。那同时呢，咱们也就清楚了，在 Oracle 下面的话呢，如果要分页的话呢，就很简单了。那然后呢，在 MySQL 下面分页的话呢，更简单一些，它里面有一个什么呀？它里面有一个关键字叫 limit。这个关键字的话呢，它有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呢是从哪块开始，第二个参数呢是取多少条。那这样一来的话呢，分页就变得基本上没有什么任何难度了。然后呢，在咱们那个DB2 下面，DB2 下面的话呢，它分页的时候呢，由于它里面没有 top 级啊，它也没有类似于这个非常非常一个方便的一个这个函数。然后它里面的话呢，如果想要取 top 级的话呢，它里面有一个 first n rows，fetch first n rows only，有个这么一个写法，相对来说写法呢比较复杂一些。那这些呢，基本上都可以说是我们整个这个几种数据库使用上语法上的一些差异啊，咱们提一下就行了。好，那现在呢，咱们来正式回答咱们的第一个问题。我们上节课已经说了，我们要把整个数据查询从我们的整个这个服务端的分离出去。那分离出去的原因呢，很简单，有这么几个。那第一，我们以前在编写项目的时候呢，我们肯定是
遇到一个项目从头到尾写一遍，遇到一个项目从头到尾写一遍，有可能的话呢，聪明一点的人呢，有可能会用把以前用到的一些代码呢保留下来，那么下次用到的时候呢，复制粘贴过去。再聪明一点人呢，有可能会用到什么呀？用到一些类似于代码生成器或者框架等等等等之类的这些东西。那我们要做的是什么事情呢？我们都知道，一个公司呢，它需要经历一个成长、成熟这么一个阶段。那这个公司在创办初期的时候呢，它需要进行一定的积累。那这些积累呢，我们以前面应该已经说过了，它不光光是对企业文化，或者是企业精神的一种积累，它更主要的是企业使用的一些技术、核心技术的一些积累。那现在呢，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假设，如果你这个公司呢，第一次在做项目的时候呢，考虑的比较长远一些，把我们善于总结，把我们在项目中容易使用到的一些代码呢归纳起来、整理起来。那么如果我们在下一次做另一个项目的时候，那这些代码呢就可以直接拿过来使用。从这个角度上来说的话呢，提高了我们的一个什么呀，开发效率，降低了我们一个公司的一个运营成本。好，那第二个原因，我们以前在写一些项目的时候呢，基本上可以说是从第一行到最后一行都是你自个儿写过来的。那写完之后呢，我相信没有几个人去愿意再回过头去看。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可，如果你写的，当然你如果你代码写的非常优秀的话呢，另当别论啊。以前呢，咱们也遇到过这样的情况，有些程序员呢，他写的那个方法呢，或者写一个类呢，咱也不说一个类了，就一个方法，他下来几百行代码、上千行代码都是有可能的。那么每当人看到这些代码的时候呢，基本上都会有种发疯的感觉。为什么要这样说呢？因为我们在这里面整个这个代码里面呢，第一它没有封层，然后里面呢所有你能想到的连接数据库的代码、业务处理的代码、for 循环，包括呢更可恨的是有些程序员呢在里面还能加些什么 go to 了这类相对来说比较危险的代码，然后呢再加上异常处理、日志记录等等等等这些代码写进去之后呢，好，我拿到这个代码之后呢，就会发现一个问题，我想改其中的某一个业务，但是呢我半天怎么样找不到我要改的代码，因为代码太多了。所以从这个角度上来说的话呢，这个程序的可维护性就变得非常差。拿我们的那个外国人的一种说法，他闻到了一股代码的臭味道。所以说呢，总结上面两种原因，我们得出的第三种原因，我们的程序员呢，在写项目的时候，或者在实现一个项目的时候呢，我们应该抛弃一种思想，我们不是为了写代码而写代码，我们也不是为了实现某种，或者是为了实现某种目的而写代码，我们在干什么事情？我们在描述业务，在翻译业务。就是把我们的那个人类的自然语言的那种业务，用我们代码怎么出来表现出来。所以说呢，我们的程序员呢，或者我们的软件工程师呢，在开发过程中应该重点关注业务，除了业务还是业务，而不应该把那个具体的一个所有的心思呢，全部放在为代码而代码上面啊。好，这一点呢，希望大家能够理解。然后基于上述特点之后呢，我们希望呢能够把我们的专门的一些，就是相对来说职责比较单一的、变化的几率不是很大的，或者说是比较容易推广的、使用范围比较广的这类代码呢，我们全部给它怎么起来，我们全部给它综合起来，形成一个新的单独的一个层，方便后面调用。好，综上所述呢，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得出一个非常非常明晰的一个结论，就是把我们的什么呀，把我们的整个这个需要使用到一些通用的一些代码呢，全部整合起来，形成一个单独的一个组件，方便呢在我们以后的时候呢开发过程中的调用。好，基于这个原因呢，我们需要先把我们的整个数据访问层要分离出来。那下来存在的一个问题呢，就是如何分离的一个问题了。那如何分离呢？首先要看我们的一个分离的一个目的。那我们刚才已经说过了，我们公司这次项目的时候用到了，那下次项目的时候也有可能会用到。那下次项目的时候用到的时候呢，有可能数据库就会给怎么掉了，就给换掉。哎，客户说我就要用 MySQL， 他这个另一个客户说我就要用 Oracle， 那这种情况怎么办呢？这种情况下的话，你的整个数据访问层呢又得修改。那好，基于这个原因，我们
何不如怎么样，一次性把整个这个底层的数据访问这个底层的搭建起来，一次性到位，那么现在做成一个稳定的组件，你以后呢就这么几大数据库嘛，你随便选呗，我随便，你随便选一个我都可以给你配置出来，都可以非常正常的运行下去，或者非常稳定的运行下去。那这呢是我们的一个设计的一个思路。那下来呢，基于这个思路之后呢，我们就来看如何分离的一个问题了。好，那这一块的话呢，对大家那个面向对象的要求呢相对来说就能高一些。我们要想把它分离出来的话呢，也就很简单了。为什么要很，为什么说很简单呢？你现在把多种数据库摆在你面前，你思考一下。思考什么呢？Oracle 数据库有什么操作？ DB2 数据库有什么操作？ SQL 又有什么操作？好，我经过思考之后呢，我发现无非他们全部都是增删改查嘛，还有什么操作呀？除此之外基本上啊，其他的一些不常用的操作呢，咱们在项目中用到的几率也不是很大。那在这种情况下呢，我就可以为你们制定出一个共同的规范来，因为我们程序中用的肯定是调用的你的增删改查操作嘛。那好，程序要调用，我又不知道调用哪一个，那好，具体的调用哪一个谁来说了算，你这块实现说了算，或者你配置说了算。那这种情况下的话呢，我必须得制定一套规范。制定一套什么规范呢？我程序就按照这个规范来，那么你实现呢，你也按照这个规范来实现。那这样的话呢，咱们的话怎么了，就说到一块去了啊。不要说是你出去见了你的朋友张三了，你说张三吃过饭没有，张三过来给你回了一句话是啥，反正就是一句什么呀，那个牛头部队马嘴的一个话啊，说怎么怎么了之类的，类似这样的事情。那这样的话你俩就怎么样，基本上没有那个搭不到这个话呢，就搭不到一块去。好，所以说呢，基于这个原因的话呢，我们首先要抽出一个什么东西来，抽出一个抽象的一个接口。因为呢，用接口来制定规范，来约束一些类的行为，那是再适合不过的了。我们把所有程序中需要用到的行为呢，全部给它抽象在接口中。然后呢，具体你有几种数据库你就实现它呗，反正规则呢我已经给你制定好了，你按照这个规则来。好，你这个螺丝呢生产的就是6毫米，那我螺母呢我把这个规定已经制定好，你就给我生产成6毫米，那以后呢我告诉那家厂商，你把那个螺纹呢也给我生产6毫米，那你俩生产出的东西一定能怎么样，一定能套在一块呀。那好，这就是规范的一个威力。当然的话呢，规范制定好了，我们最终呢还需要一个什么呀，最终需要用它呀，用它的时候就需要创建一个工厂来怎么样，创建工厂来把这个需要用的对象呢给造出来。那如果没有这个对象的话呢，你说再多也没啥用，对吧，是这个意思。好，这个思路呢具体呢给咱们说清楚了，然后呢咱们就来看怎么样来实现，然后呢大家可以跟着咱们一步一步来编写啊。首先呢，我们刚才根据刚才的分析，我们分析出来之后呢，每一个数据库在使，就是我们在那个程序中要使用这个数据库的时候呢，基本上都牵扯到一个打开、关闭、开启事务、提交事务、回滚事务，常规操作呢就这么几个。然后呢下来无非就是什么了，增删改查这些操作了等等等等。那这块呢咱们就列了一个，说明一下这个道理就行了。好，然后呢把整个这些所有的，我们称之为什么呀，我们称之为一个规范，把这些规范呢放在一个接口中，起名字叫 Data Access。 好，现在呢我们就着手来把它这个搭建一下哦。好啊，打开我们的 VS2008， 然后呢创建一个项目，起个名字叫什么呢，由于它是一个类库，就是一个底层是一个类库，我们由它就选择类库就行了。起个名字叫什么的 Circle Helper 吧， HELPER， 跟微软的那个 Helper 呢，好，再加上 Tools， 不要跟微软的那个 DB Helper 呢冲突了。好，然后呢项目创建好之后呢，我们下来呢就创建我们的一个接口，接口呢我们给它起名字叫 iDataAccess。好，找到一个接口 DataAccess， 它里面呢它是一个抽象的啊，它里面呢包含了一些什么东西呢，包含了一些咱们常用的一个数据库操作的一个规范。
好，我们常用的规范呢，我们大体上可以考虑一下。数据库呢，无非就是一个什么东西啊？就是一个，首先你要使用，你必须得怎么样？你必须得打开。好，接口呢是不能有访问修饰符的，在 C# 中，必须得打开。打开数据库链接。那好，现在呢，又可能有些人呢看到这一块的时候呢，就有疑问了，为什么要在这块打开啊？我在操作的时候打开行不行啊？好，你接着往下看，你这个问题呢就会得到解答。关闭数据库链接。当然呢，我们也需要干什么事情呢？我们还需要开启一个事务 begin chat， 开启一个事务。好，事务完了之后呢，需要怎么一下？需要提交一下 commit，commit。好，为了形象一些，咱们都把这个 chat 都带上 ，transaction 缩写带上。这是提交一个事务。然后呢，如果事务没有执行成功的话呢，如果操作没有执行成功的话，我们需要 rollback。rollback 回滚一个事务。好，然后呢，中间下来才是我们正常的一个什么呀，正常的一个增删改查的一个操作。那这一块的话呢，咱们就举上一个例子吧，就执行一个增删改算了。 exec execute non query ucute non query。好，就执行一个增删改操作，就写这么一个例子，执行增删改操作。好，就写这么一个例子行了。然后呢，这个接口定义好之后呢，规范就已经出来了啊。我说了，螺丝呢，以后呢，中国的螺丝呢，全要生产成6毫米，口径是那个直径是6毫米。那么现在呢，你光说这话，没人来怎么样？按照你这个话来做也不行呀。那好，现在呢，有一个铜螺丝，他说，它要是按照你这个规范来，那好，对应在咱们这块就是 SQL Server 数据库，咱们给它起上一个 MSSQL 什么呀 DAL， 或者是带一个其他的什么后缀也行。然后呢，它说它要按照你这个规范来做，好，那你就怎么它，你就实现它。好，实现它，然后呢，我们来详细的实现一下。哎，详细的实现一下之后呢，我们会发现一个问题，所有的这些呢，所有的这些成员呢，全部在这一块呢，就是未实现的成员呢，全部在这一块实现了。但是呢，咱们在刚才定义接口的时候呢，出了一个小问题，啥呢？你上面这些呢，全是无参的，但是这个东西呢，是怎么样的？这个东西它是有参的，它最少应该包含两个参数。那第一个参数呢，就是我们的 SQL 语句了。那第二个参数呢 ，SQL 语句它必须，那个 SQL 语句的话，经常需要带一些什么东西呢？需要带一些参数。需要，所以说现在我们需要定义一个什么呀，参数列表类。但定义这个参数列表类的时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再要单独定义一个参数列表类呢？原因很简单，我们原来在传参数的时候呢，使用 SQL Server 的时候呢，使用的是 SQL Parameters， 在 DB2 下面有 DB2 Parameters， 那如果其他数据库下面是不是也有其他的 Parameters 呀？这样一来的话又不统一了，怎么办呢？好，我们干脆自定义上一个，就给起个名字叫什么呀，就给起个名字叫 query parameter， q u e r y， 然后呢 p a r a m e t e r parameter。 好，我们就起上这么一个名字就行了，query parameter。 好，正确着呢。然后呢，在这个类里面呢，我们定义上几个，定义上这么几个属性，这么几个字段。第一个字段的话呢，我们以前传参的话呢，无非也就是传个参数名、参数值过去，是不是也就行了呀？好，由于这个，好，我们先把这两个定义了，定义上一个参数名 string name， 然后再定义上一个参数值 string value v
ALUE。我们除了什么呢？然后我们除了这个值和这个名之外呢，一般情况下我们还需要指定它的什么呀？数据类型，就是 DB type。好 ，DB type 呢需要引入一个新的命名空间，叫 system date。system date 这个命名空间 ，DB type。好 ，DB type。那除了这玩意之外呢，我们都知道有过开发经验的人呢，他应该都知道这个参数呢，它也分为什么呀，传入参数和传出参数。其实这个呢也没有，因为咱们不想把它写得非常非常完善，也没有必要再加了，但是为了说明这个问题的话呢，我这块呢就把它给加上。那好 parameter p a r a direction， 好下划线 d direction d r i e c t i o n， 然后呢，默认给它附上一个值，就是 input， 输入参数。好，然后呢，把这几个字段呢一封装，把这几个字段一封装，不预览了，直接一封装就行。好，把它一封装，全部给它一封装。然后呢，刚才呢我们说这个 parameter 这个不是这个 direction 这个呢，可以理解一下。然后呢，后面我会给大家附上一个微软的 circle help 类，然后具体的详细的话呢，大家可以通过那个来改一下。由于咱们这个时间有限的，咱们赶紧把这个简易版的先写完。然后呢，给它定义一个构造函数，这个构造函数呢给它的赋值，附上两个值，附上三个值，这三个值是必须的 value va lue， 然后呢。DB type， DB type， 好 ，this 的 name， this 的好一个一个复 ，DB type， this 的 name， this 的 value。等于 value。好，通过这样一定义之后呢，我们的整个什么呀？我们整个这个 parameter 类就完了啊，参数类就完了。以后呢，所有数据库呢都可以使用这种方式来进行传参。那么我们给后面这块呢定义上一个 para， 定义上这么一个数组，所有的什么东西呢？所有的参数呢都通过这个数组呢给传递过去就行了。好，然后呢，咱们把这个呢重新实现一遍。好，重新实现一遍。重新实现一遍之后呢，我们发现呢，整个这个代码的框架呢已经出来了。然后呢，咱们下来呢就一点一点的编写。好，那写到 open 的时候呢，这块呢我们必须得定义一个什么东西呢？我们必须得在这一块呢写一个构造函数，定义上我们的一个，因为要打开链接需要什么东西啊？需要链接字符串，定义上一个构造函数 ，constr。好，我们干脆就在这里面把链接打开就行了。然后呢，在外面定义上一个私有变量。由于我们现在用的是什么呀 ？SQL Server 在实现它，所以说这块要引入一个 SQL Server date 点 SQL Server 的命名空间 SQL Client 这么个命名空间。好 ，SQL Connection C O N。带上一个下划线 con， 好，定一个链接，然后呢 ，con 呢，在我们实例化的时候就把它给，就拟这个对象的时候就把它给实例化出来 ，constr， 好，这个链接呢就已经造出来了，造出来之后呢，在我们现在呢，我们一点一点来看哦，把这个注释呢写上，打开链接。好，把这个注释写上，打开链接。然后呢，咱们赶紧，首先要判断一下，如果这个链接 this 的下划线 con， 如果这个链接不等于 none， 恒等于 none， 恒等于 none， 或者，当然这块呢，咱们考虑的情况呢，相对来说多一些，或者这个链接的当前的状态呢 state。恒等于 closed 的，就是已经怎么了？已经给关闭掉了，
当然这些东西 broken 了，这些最好也判断一下。如果是这样的话呢，咱们把它怎么了，把它重新打开一遍， this 的重新打开一遍，又 确保它是打开的。好，当然关闭的话呢也是一样的，关闭数据库链接。那关闭的时候呢，我们需要判断这么几个事情呢。如果我们由于我们有失误啊，如果 this 的它不等于 none， 或者要定义一个失误，我看失误在哪呢？失误在这一块呢，咱们现在在这一块先定义一个失误 circle transaction， 给它起个名字就叫 tran。 如果它的链接呢不等于 none， 或者它的失误呢也不等于什么呀 none， 那在这块这个情况这种情况下的话呢，我们就要把它怎么掉，我们就要把它给关闭掉。this sum 点 close 掉，这是我们的关闭链接哦，或者两个不等于呢关闭链接。然后呢我们这一块呢就是我们什么呀，打开失误，打开失误呢由于刚才链接呢已经给怎么了打开了，那这一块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写了this trend 就等于 this sum 的 begin transaction， 开启一个失误。好，这块注释呢也赶紧加在上面，开启失误。当然失误开启之后呢需要怎么样，需要提交 this trend commit， 把它一提交，提交失误。好，把它一提交。为什么要用失误呢？由于是我们以后的那个什么呀，我们以后的那个实际开发过程中呢，它肯定有非常非常多的联动操作 rollback， 而这些整个联动操作呢需要你保证它整个数据的一个一致性，所以说这块呢咱必须得使用失误。这是回滚失误。好，回滚失误。然后下面呢就是我们的什么了，就是我们的查询了。那查询的时候呢，这一块的话呢我们可以直接怎么样，我们可以直接在这块写我们的查询代码，但是呢通过咱们平时的一个项目的一个实战，或者说是一个对一些事情的一个了解研究的话，我们会发现最好在这块用上一个什么呀，用上一个 prepare command command prepare command， 然后呢先预备一下它的这个参数，然后呢这样一来的话呢有两个优点，第一个优点呢效率能稍微高一些，第二个优点的话呢就是我们所谓的防止注入漏洞那个事情呢相对来说能彻底一些。好，这块呢需要传入我们这么几个参数 circle command cmd， 然后呢需要传第二个参数就是 command type， 由于你 circle command type command type comm， 哎没有 command type， 咱们上面引一下这个命名空间 using sys。为什么有 command type 呢？因为我们在平时开发过程中呢极有可能怎么样，极有可能使用那个使用存储过程或者 SQL 语句 command type 完了。然后呢下来呢除了 command type 之后呢我们还应该有一个什么 command text command text， 那最后一个呢就是我们刚才所谓的什么了，参数了，我们所谓的参数了。我们给它起个名字叫 comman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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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这个参数啊，起个这个名字。好，先把它预备一下，这个呢写成一个私有的，以后呢咱们不管是增删改查中都可以用到。然后呢依次给它赋值 command 的什么东西呢， command type 等于谁呢，等于它。然后呢依次赋值 command 的 command 什么呀 text 等于谁呢，等于它。好， command 的
写错了 command 的什么东西呢？ command 的 connection 必须得有一个 connection 等于 this 的 a 上面这一个哦。那同样呢还应该有一个 command 的什么东西呢？ command 的一个事物 transaction 等于 this 的，就把这个它附上去。然后最后呢你想加的话也可以加上，就是它的一个什么东西呢，超时时间 command time out。 好，可以给它设置上个60。那最后呢我们要加什么东西呢？要加我们的参数了。加参数之前的话呢，我们最好怎么一下，最好加一些判断。好，咱们写快一些啊。如果它呢不等于 none，不等于 none， 并且那不等于 none 的时候才加呀，等于 none 的时候就不加了，对吧？并且它有长度，它的 length 大于零，就说是它有长度。然后呢，咱们在这一块呢一次性加进去。由于我们现在自定义的这个参数集合这个类呢比较简单一点，所以说这一块呢需要什么呀？需要用这种方式来添加，而不能使用那个 and range 那种方式啊，那种方式的话呢就需要特殊处理一下。 command 的 parameters 点 and 什么东西呢？ and 需要 and 两个东西，第一个当然是它的什么了，第一个是当然它的 name， 第二个当然是它的什么了，第二个当然是它的值了的 value。 好，就这样添加一下啊，添加一下之后呢，咱们整个预备的这个过程呢就完了。完了之后呢，看这个东西呢在上面怎么样使用。那在上面使用的时候呢就很简单了， circle command cmd 等于在这块呢把它一 new， 好，然后呢直接调用它就行了。那这块呢第一个的话呢继续往进传，第二个的话呢我们肯定目前来说的话呢可以在这块COM 我们可以在这一块呢先给它预置一个什么呀 text 的，当然你可以把它重载很多遍哦，把那个存储过程那些东西呢全加进去。那这个呢当然 circle 了，那这个呢就是我们所谓的 PARA 这个东西。好，这样一写之后呢它就准备好了，以后呢上面写法呢相对来说都能简单一些哦，这块呢就把它一这样统一处理。然后呢在这一块呢定义上一个什么 int i等于什么 cmd 的 execute nonquery 执行它的增删改。然后最后千万要注意这一点，把它的这个参数列表呢一定要清空一下，然后呢 return 那个谁呀、啊、return 咱们这个 i。 好，这就是我们所谓的执行增删改操作。好，执行增删改操作呢基本上就可以说完了。然后呢咱们又说了，由于这个整个这个 circle server 下面实现这个实现的这个类呢，它相对来说这个类呢相对来说我们使用的时候呢可以说相对来说比较简易一些，到最后呢我们肯定要回收一些资源，所以说建议呢大家最后呢把那个 dispose 那个接口呢也实现一下啊、哦，自个儿实现一下之后呢后面的话就可以用 using 来操作它了，自动回收资源了，就这么个意思。好，下来呢我们同样很快速的来实现一下我们整个 db2dal 那如果要实现 db2dal 的话呢就需要引入这个 db2 这个什么呀， db2 这个组件，咱们找一下Program files IBM SQL。 好，在这里面找到这个组件，因为它很多数据类型了之类的东西呢全部在里面封装着呢。好，放在 DLL， 放在这里里面。然后呢在这一块的话 DB2 这一块的话呢我们需要引用一下先，包括如果你要使用 MySQL 的话呢也需要这样做。好，稍微等一下，这个机器呢比较慢。找到我们刚才这个组件，好，把它引用进来。引用进来之后呢上面呢首先来上一个添加 using 什么东西呢 i
BM date 好，一千家就完了。public， 然后呢，咱们下来呢就要实现这个东西了。实现的方式呢，跟这是怎么样的？跟这基本上是一样的。这一块的话呢，咱不一句一句写了，行吧？咱就直接把它拿过去，因为我已经写了一遍了啊。咱这个不算复制粘贴，行不行？开句玩笑啊，因为已经写过一遍了，再写的话浪费时间，咱这个时间已经不多了。然后我把它拿过来之后呢，改一下。然后呢，这个所有出现它的地方呢，都写成什么呀 ？DB2， 所有出现 DB2 的地方呢，都出，所有出现 SQL Server 的地方呢，都写成。DB2 connection CO， 嗯，怎么没有过来？哦，少引用了一个，全部给它写成，换成所有出现 SQL Server 的地方的，全给它换成 DB2 就行了。好，咱们来看一下下面还有哪一块啊，这块 DB2。command DB2 command 好，还有这一块 DB2 command 全部把它换过来，然后呢重新编一遍，赶紧看看有没有问题啊。这一块呢 circle transaction 一定要换成什么呀，一定要换成 DB2 transaction， 哦，输入法没有切换 DB2 transaction。 好，然后呢咱们再看一下哪一块还没有换过来啊。这块需要引一个什么呀，这块需要引一个命名空间。好，然后呢生成一遍，哎，现在呢告诉我怎么了，结果成功了。好，现在呢咱们很快呢把这个处理一遍，然后呢把代码规整一下。好，代码一规整，然后呢整个咱们这个整个实现类呢就就写两个吧，那个 MySQL 的那些包括 Oracle 那些呢咱们自个儿可以实现一下。然后呢咱们下来呢继续看什么事情呢，这两个写完了之后呢，定义接口，定义接口实接口也实现了。咱们建议这块是不是加上一个 dispose 呀？可以使用 using 自动释放资源啊。然后呢，咱们赶紧来添加一个什么呀？添加一个工厂，添加工厂来决定到底应该使用谁。当然呢，工厂中很多东西呢，它是读配置文件的。咱们把这个配置文件呢，也一次性写好。好，建一个类。data。Access accessfactory dataset factory 啊，定义上这么一个，好，定义上这么一个类。然后呢在这里面呢就写上一个什么呢，就写上一个就写上一个方法，用于创建什么东西，用于创建这个整个 create dataset 就行了，像这么一个方法就行了。返回值是啥呢，返回值是 data access i data access 这个接口类型。为啥要返回值是它呢，由于是它制定的规范 create create data access。 好，这一块呢咱们不传任何参数。好，这一块呢需要读两个东西，第一个东西呢什么数据库，第二个东西是什么样的链接字符串。好，咱们这一块呢赶紧很快的把它写一下， CONSTR 等于什么呢，怎么样从配置文件中读取一个配置文件中读取一个什么呀，读取它的配置那个内容呢，我们这块呢需要加入一个命名空间，需要加入一个组件，这个 configuration 它是专门用于读取配置文件的。好，把它加进来，using system， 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在客户端写上配置文件，它就可以怎么得到了，它就可以读得到了。好，注意看这块怎么样敲啊，这块呢比较长一些， configuration fi configuration， 然后呢用的不是它，你看我怎么敲的 conf 它就出来了，然后呢给后面加个 m， 再 control 加节再提示一下。然后呢我要读它的哪一个配置节呢，读它这个 connection strings 这个配置节，然后呢里面写上一个件名，最后呢把它 to string 一下，这是读什么呢，读链接字符串，读这个东西。哎，
然后同样我们读完链接字符串之后，我们还要读什么呀？数据库的类型，因为呢你这个是通用的，你也不知道这个数据库类型是啥，那就 db type db type。 好，同样的话呢，我们也给这块写下读 db type， 读配置文件的数据库类型。然后呢我们就开始写我们的什么东西呢？写我们的整个这个工厂了。如果数据库类型 db type case， 如果数据库类型是 ms circle 的话，那么直接就返回什么呀？直接就 return 一个 new， 谁呢？ ms circle dal， 由于它这块需要传入一个什么呀？链接字符串，那好，刚好给它传进去。好，这块呢就由于直接是 return， 也就不 break 了。case 如果是 db2 的话呢， db2 的话呢，好，同样道理，直接 return 一个 new db2 dal， 好，链接字符串呢也给它传进去。好，否则的话呢我们应该 throw 一个什么呀？ new exception， 好，采取它这种重载不支持的类型。好，不支持类型的既然 throw 出去了，也就不需要 break 了。好，现在为止呢咱们这个工厂呢，咱们这块呢就可以说是写完了。写完之后呢不支持这种数据类型。写完之后呢，最终的结果呢应该是咱们现在看到这个样子。类呢应该有两个实现类，一个接口，然后呢一个工厂和一个什么呀，一个参数类。咱们来看是不是这么一回事呀。好，现在呢把它重新生成一遍。哎，咱们看一下重新生成一遍这块呢有什么呀？有问题。啊，这块我忘了干啥了，这块呢刚才咱们一着急复制过来了，忘了实现这个接口了。好，现在就成功了啊。好，然后现在成功了之后呢，我们现在赶紧要做一件事情，就是什么东西呢？赶紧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搭建服务端，把它怎么一遍测试一遍。好，这个服务端呢咱们很快的搭建一遍。我们看一下啊，服务端应该怎么样搭建。首先呢创建一个项目叫 my service， 一次搭建就行了，叫 my service。好，直接我在这里面搭建了啊，搭建一个服务端。不直接在这里面搭建，因为咱们既然把它抽成什么了，既然把它抽成一个独立的房屋组件了，那咱们就把它分开，然后呢搭建一个服务端，单独起上一个项目，新建 my service my service。 好， my service 搭建一个什么呀？搭建一个解决方案，名字叫 my service， 然后呢里面要添加这么几个层。好，这块呢我把这个东西呢删掉，移除掉，它应该是一个空解决方案，没有解决方案了，重新来一遍，重新应该建一个解决方案，名字叫 my service。新建空解决方案，其他项目类型，然后呢在这里面呢一层一层搭建。按我们的刚才的那个设计来说的话呢，应该搭建这么几个层。entity date， 然后咱们直接简写了 date do ruler facade 就行了哦。好，咱们现在呢先添加第一个 date，这也就是咱们所谓的以前的跟咱们那个实体层有点像啊。好，然后再添加咱们的 ruler R-O-L-E-S。 好，然后再添加咱们的什么呀？ DAO。 好，最后再添加咱们的 facade 层 F-A-C-A-D-E facade 层啊。好，
好，这几个层搭建好之后呢，这里面呢都生成了一些废类，咱们这些废类呢全部给删除掉。然后呢，由于时间关系，咱们这个 DAT 层呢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一些。怎么个搭建法呢？我们可以从这块看见，直接呢写上一个序列化的一个标识，这么个特性，然后呢下面直接写一个字段一封装就行了，也可以简写成这种写法啊、哦、VS 208以上支持的。然后咱们直接从咱们的数据访问层写起。当然要写到数据访问层的时候呢，我们会发现一个问题，我们现在呢要做一个什么事情呢？我们现在要开启要测试一个事物。然后呢，我们现在建议呢，我们从业务逻辑层写起。业务逻辑层呢，创建一个链接，然后呢，打开这个链接，然后开启一个事务，然后中间再执行一系列操作啊。咱们建议从这块呢做起。好，找到我们的 ruler 层，在这块呢写上一个。test rules 这个类，在这里面呢我们就要加入一些引用了。加入一些什么引用呢？好，把我们刚才写好的这个 DLL 呢我们就可以拿过去了。在我们这里面呢，按照实际中我们应该创建一个公共程序集，里面全部放我们的用到的一些公用的 DLL， 把我们的这个也拿过去。哎，这边一拿过去，这边还没了。好，也拿过去。然后呢，在这边呢加一个引用，这边呢两个层都得加 ruler 层，因为我们现在链接呢是在 ruler 层开的。然后具体操作呢又是在 DO 层操作的，所以说这块呢我们两个都得加。好，这样一加之后呢，现在呢我们来实现一下我们的 ruler 类。 ruler 类呢根据我们刚才这个幻灯片上的一个做法的话呢，我们应该先创建一个什么呀，应该先创建一个链接using 咱们名字叫 circle helper， 对，叫 circle helper tools。 好，我们在这一块呢最上面呢先创建一个，定义上一个 i data access date 等于什么呢？等于我们的那个 factory 名字叫什么 data access factory 的 create data access， 对，等于的这个东西。这样的话我们这个链接呢就创建好了。然后呢我们写上一个测试的方法，void 测试，就写上一个测试，业务逻辑层就写上一个测试。然后呢我们来重点的看一下这里面呢，我们直接 try catch finally 块呢一次性给它写完。Finally， 好，给它写完。然后呢，我们现在看一下，在这一块的话呢，我们要在 ruler 层打开链接，在我们的 ruler 层打开链接 ，date 的 open。然后，如果你要开一个事务的话呢，我们也建议在 ruler 层怎么了，在 ruler 层这块开了。好，假设呢咱们现在呢就开一个事务 begin chain， 开一个事务。好，执行完了之后呢，咱们在这一块要怎么样提交 commit 这个 chain。 如果出了异常之后怎么办呢？出了异常之后呢，那肯定要回滚了 rollback chain。 那最后怎么办呢？最后肯定要把这个 let date 要怎么了 close 掉，关闭掉，把这个资源呢给回收掉啊。好，中间呢就是咱们的操作了。那现在在这一块的话呢，好，咱们先那个操作一遍。 circle 呢等于，由于我这块呢已经怎么样了，已经创建了一个数据库了，咱们先来操作 circle server， 那个表明叫 test， 然后它里面呢有一个字段啊、哦、我们可以看一下，有一个字段叫 stu name。然后呢 cause 表里面呢有个字段叫 cname 啊，咱们呢就使用事务同时来更新它们两个。 update stu info set stu name 等于 stu name。 好，然后呢这块呢咱们要用到咱们什么呀 query parameters 这个东西了，定义上一个数组 para等于 new query parameters。 好，这块要 new 了，
query parameters， 你看这三个参数呢，咱们全要传进去。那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 stu name， 那第二个呢，就是它的值。我现在把它更新成王五，然后呢是它的第三个参数，就是 db type 了。好，上面呢最好引用一下这个 date using date db type 的，咱们现在这肯定是一个字符串了。字符串的话呢，你就选上一个什么呀 ？varchar 或者选上一个字符串操作就行了。好，然后呢，把它结束一下。这个参数呢，咱们已经好了。这是第一个 update 的操作。操作之后怎么办呢？直接调用咱们的这个里面已经写好的这个circle。然后呢，第二个呢就是咱们的 para 就行。这是第一个操作。一个操作它本身就是一个失误，这块呢测不出来。然后为了测这个失误的话呢，咱们来两个操作。好，咱们也把它复制一下哦。我相信这个应该不违规吧 ？couRSE， 因为我没有从其他地方复制，因为这两个代码基本上是一样的。CName， 好，把它全部更新成它。然后呢，整个这个什么层呢？这个写反了，把这个东西呢写在那个什么层了？把这个东西写在那个，我现在把这个东西写在我们的那个业务逻辑层了。业务逻辑层呢不应该出现 SQL 语句。好，这个东西呢应该写在我们的一个DAO 层 test DAO， 现在呢时间太紧 DAO 层。由于我们的链接呢是在什么层打开的？我们的链接呢是在业务逻辑层打开的。那为什么要在业务逻辑层打开呢？那这一块呢顺便写这个的时候呢给大家说明一下，为什么要在那块打开呢？原因很简单，因为我们有可能要开失误 ，circle helper， 因为我们有可能要开失误 ，using， 好，啊，已经快一个小时了。然后呢 ，i data says data， 在这，由于我们要开失误，而失误呢又是跟谁有关系的？失误呢又是跟链接有关系的。你在同一个链接下才有可能 i data says， 同一个链接下面才有可能保证这个失误。所以说呢，我们就采取了刚才那种做法，在我们的业务逻辑层打开我们的什么呀链接，然后呢传过来。后面不管你在数据访问层操作了调用了几个方法几个代码 public int 吧 and 操作，不管你在这一块呢执行了几个操作，好，这一块呢咱们写上一个，把这个呢再剪了，它都是在同一个链接下面的。好，我先生成一遍，我看现在有问题没？咱这块呢已经换成下划线 date 了，哎，下划线 date。return return， 好 return 哦，好，名字起的不好 ，update， 好，咱们起个 update 一，然后同样的话呢，我们再来一个数据访问层的一个操作 ，public 什么呢 ？int update 二。哎呦，刚才那段代码给没了。好 ，couresse， 然后这一块呢是 cname，
好，现在呢，我在整个数据访问层，大家可以发现，操作了几次数据库啊？两次数据库，这两次数据库呢，是不是都相对着说是两种独立的操作呀？好，我们编译一遍，是成功的。然后呢，现在呢，你看我在这一块怎么样调用呢？在这一块调用的时候呢，我首先要实例化它，实例化需要引用它，如了，好，项目引用我们的 det 和 dao。首先引用它 using DAO 写的比较简单一些哦。然后呢，在这一块的话呢，我们实例化刚才那个叫 test 什么来着 test DAO， 好，把它实例化成这个名字。然后这一块把谁传进去啊？注意看，把这个创建好的这个链接怎么样，是不是给传进去啊？然后下面的话你会发现我就可以调用了，调用它的什么东西呢？调用它的第一个操作，第二个操作。这样一来的话呢，你看我们会发现事物在这开在这关，这两个操作呢就已经被我们怎么了，囊括在这个事物中了。好，现在我们赶紧把它编译一遍啊，成功着吧。好，成功着，成功了之后呢，现在我们再来建我们的服务端的这块就建好了，然后再建我们的客户端。客户端我们仍然单独创建一个 client client test， 这回不能创建一个类库了，因为这回就有窗体了。我们还忘了啥呀？我们还忘了有一个什么层啊？是不是还有一个 facade 层呀？ facade 层呢，把这两个引用一下。facade 层呢，从咱们的字面意思上来看，它仅仅是起了一个什么呀？起了一个传递的作用。test facade。然后要注意一个什么事情呢？注意的是，我们 facade 层不光是起一个传递的作用，外观层这块呢，还有一个什么呢？还要引入一个 system 点这个啊，这个。读不了，不知道怎么样读。它呢，就是我们 remoting 的一个基础，就是意思是把这个对象呢，在这块封装好，然后呢，传到对目的地，然后呢，再给你解开啊，就这么意思。所以我们 facade 层呢，必须得继承它。是怎么写来着？好，就是这个啊，必须得继承它。你会发现它这块呢说的相对来说比较官话一些啊，然后呢咱们不需要管。然后呢这块呢咱们赶紧营运一下我们的那个 ruler 层 RU ruler 层。好，在这块呢写上一个 public void test 的方法。刚才那个 ruler test 叫 test ruler test rulers， 然后呢把它一实例化，然后呢调用 test ruler 的咱们刚才这一个方法 test 方法哦，就可以搞定。然后呢现在咱们来把它编译一遍，好，没问题。然后呢写咱们的客户端，客户端的话呢基本上不需要任何处理方式，仅仅只需要把我们刚才写的那几个业务楼层的代码呢调用一下，让它执行一遍。好 ，test 测试 ，btn test 测试一下啊。然后呢在这一块呢需要引入我们的那个 facade 层，那我们就引一下，这样我们把它拿过来 facade 在这一块。好，把这里面的这些 dll 呢全部拿过去，还少了一个 db2 啊，拿过去。然后呢在这里面呢也创建一个 dll 的这么个文件夹，
把要用到的东西呢全部放进去。也可以直接引用到它必应目录下。我这块不引的原因是什么呢？我这块在桌面放着，我这块引好之后呢，日程序给你发下去之后，你那块用不了啊。好，把它们全引一下。然后呢，在这一块的话呢，using facade，facade 层。好，在这一块的话呢，实例化一下，刚才的名字叫啥我又给忘了。我们这个层的这个类名呢，就叫 test facade 啊。好，把它呢一实例化。客户端代码就非常简单了，仅仅只是负责调用而已。然后呢，test facade 调用它的什么呀？调用它的这个 test 的方法。好，就完了。然后呢，最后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要加一个什么事情呢？要加一个配置文件，应用程序配置文件。这里面要配置它的啥呢？要配置它的数据库链接字符串儿。用刚才用的是 connection 这个 connection strings 这个节点，所以说咱们就加这个节点。配置的方式呢很简单，然后呢基本上都是可以点出来的。好，现在呢先配置它的链接字符串儿。咱们先连谁啊？咱们先连 DB2 吧，先连 SQL Server 吧。SQL Server 已经写好了，等于点 database 等于 test。然后呢，UID 等于 SA，然后呢，PWD 等于123。好，然后数据库类型也需要定义一下，因为两个读的节点呢是相同的。DB type 好，connection string，然后呢，MS SQL 啊。好，就这个样子。然后呢，现在呢，咱们先看一下啊，先看一下咱们这个数据库中是张三对吧？咱们把它更新成几了？我看一下，把它更新成王五了。咱们先看一下能不能更新成功。出错了。哦，这块呢，咱们写成什么了？写成 MM 了。咱们的这个层这块就有问题。MS SQL，那好，这个层有问题之后呢，由于我没把它引用到必应目录下，那这块呢重新一编一遍，这块需要重新编一遍，就是需要你最好把它呢全部另拷一遍啊。你看模块已经不同了，咱把它另拷一遍，另复制一遍，找到咱们的什么呀？把这些不用的都关掉。我刚才呢修改了谁的代码了？我刚才呢修改了我们 SQL Help 类的这个代码了。看，于没有定义位到必应目录下修改了这个代码了。那把它重新编译一遍，结果是什么呢？把它重新编译一遍之后的结果就是把它的这个 DLL 需要拷出去，拷到用的那块儿。把这个替换掉，每一层的都需要替换掉。大家可以把它引用在那个并用目录下，就不需要替换了啊。当然，这个路径呢就固定下来了。哎，不是这个，是咱们的 client test 啊。好，现在呢，咱们再次启动一遍，然后点。好，如果成功的话呢，应该就被执行成就不是张三了。应该我也忘了是几了哦，哎，王五，好，咱们看一下第二个是不是王五，cause 是不是王五，cause 是王五，看它是不是王五，哎，它是不是也变成王五了呀？好，这是同时成功的情况下，然后咱们来看一下失误，由于咱们开了失误了，咱们就测试一下失误，我这个长度呢制定的是几啊？是十，我把它长度呢改一下，你这不是王五吗？好，我把你第二个改一下，我给后面加一堆一。这明显超过几了？超过十了。那意思是第一个呢，这个操作能成功，这个操作不能成功。咱们来看这块，就意思是这个方法呢，它能成功，而这个方法呢，它是什么呀？不能成功的。那这种情况，咱们看失误得到保证了没？那为了证明这个事情，咱们把王五呢改成王六。
那如果一会儿修改出来，第一个变成王鲁，第二个还是王武，那说明事务就没生效啊，这个意思啊。好，现在呢，咱把它重新生成一遍。好，重新生成一遍之后呢，很痛苦，需要把生成的这些文件呢全部再拷一遍。就意思是这考的过程呢，就你明白一个真谛，就意思是永远你使用的是最怎么的最新的 DLL 了，就是为了这一件事情，其他没有任何含义啊。好，现在呢，咱们再启动一下 client。好，这一块呢，你看它跟踪到 ruler 层是不是抛出一个异常呀？咱没有处理它这个异常，没有处理它这个异常，这块咱们处理一下吧。处理一下。ruler 层的这块呢，咱不抛出了。这块呢，应该是一个什么呀？日志，这块应该记录到日志中去，咱们就不抛出它了。好，这块呢，咱们重新拷一遍，然后呢，启动咱们的 client。我启动的是 client，怎么又给切换到这边来了？好，这回呢，就是我们一个能成功，一个不能成功，咱们测试它事务到底有没有生效。好，现在呢已经执行完毕了，咱们没有弹出这个框啊，找一下。好，把它运行一下，王五没变，把它也运行一下。哎，王五是不是也没变呀？那为啥没变呢？原因是出了异常了。咱们来观察一下，出了异常之后应该怎么样走？就是肯定有一个出了异常了。出了异常之后呢，肯定是不是走到这一块来了呀？那好。第一个成功了，第二个没成功，那在这块统一给你怎么掉了？撤销掉了。这也就是为什么咱们在业务逻辑层要打开一个链接的一个，然后把这个链接给它传过去的一个做法。然后呢，说到这一块的时候呢，咱们今天的所有的事情呢就已经完了。然后呢，咱们在这一块的话呢，要强调一点，咱们刚才执行的是增删改操作时候要开一个失误，查询的时候有没有必要呀？查询的时候当然没有必要了。查询的时候如果再开失误的话，那样的话呢，效率就非常低了啊。好，那这个呢，所有的今天的所有的层呢已经写完了。然后呢，我再次给咱们声明一下，这呢就是我们抽象出来的什么呀？就是我们以后抽象出来的一个底层数据库访问类。这呢就是我们那个中间层，它调用的是这个数据库访问类。这东西到最后要放在服务器上的。这呢是咱们的什么呀？客户端，客户端调用的是它，客户端通过它和它是不是打交道呀？通过它再和那个数据库打交道啊。好，这呢就是咱们今天所有的一个代码，所有的一个代码了啊。好，调用业务逻辑层的一个方法，等等等等，这些咱们说过了啊。然后呢，咱们今天这个数据访问层，就是我们的工厂呢也搭建起来了。我们的三层，也就是我们所谓的那个什么呀，服务端呢也已经搭建起来了。但我们服务端呢，从那个物理上来说，它不止三层，它有个 facade 层。facade 层的含义是啥呢？它为了支持 remoting。这是其一，其二呢，也是为了把我们的业务逻辑层其他的层呢给封装保护起来啊，就这么个意思。好，所有的今天的代码呢，全部可以在咱们怎么样，在咱们的网站上下载得到。那么今天呢，咱们这个课程已经超时间了很长时间了啊，咱们就到此结束了。好，谢谢大家。